如果心下有痰饮，好，诸位看这里，胸胁滋满，目眩，苓桂竹甘汤。这个苓桂竹甘汤我们在《伤寒论》有介绍过了，现在又再出来。好，心下就是胃里面有痰饮，胸胁有滋满。好。我最平常用的一个概念，好，这个我跟老外怎么解释哈？你这个老外说这个阴阳五行，这个表里虚实寒热，他怎么怎样？对，好，我说你到法院去，你看到有个天平在那边，哎，对啊，我们知道，这大家都知道，你一定要用当地的语言跟他看病嘛哈。我们如果一个人，病人跑来找你，医生啊，我头昏的非常厉害啊，医生都告诉我中耳不平衡，里面那个有发炎，内耳不平衡，所以我这个头昏，好，那我就问他，那医生跟你讲了半天，把你治好没有？没有啊，我还是头昏，好，所以我说那你找错医生了吗？头会昏的原因呢，是因为你把这个 symbol 这个标志，好，法院的公平呢标志，把它放到人体上面来，这个基座呢就在横膈膜的地方。当我们有水饮停在横膈膜的地方的时候，这个水一个晃动一下，上面就会不平衡了。所以你看到上面这两个不平衡，实际上是基座有问题。所以中医呢治疗中耳不平衡、头昏眩的很严重，我们是把横膈上面的水排掉，它就好了。好，所以苓桂竹甘汤就这样来的。茯苓、桂枝、白术，你看这三个药是等量，好，甘草2。我们用桂枝是不是温药？白术祛湿，茯苓去水，甘草。啊，所以辛辣的药，辛甘、发散。这两个药合在一起为阳，所以当我们把桂枝跟甘草放在一起的时候，就是阳药了。这就是《神农本草经》我们要去谈《神农本草经》。你如果说酸味的药，苦味的药，两个药配在一起的时候为阴药。白芍呢，味道是酸的。好，你如果拿白芍拿起来闻闻看，你不用去舔的，闻那味道你知道好像醋酸味的。你的白芍没有酸味，那个是假白芍。好，我不晓得你从哪里来的。白芍本身是酸味酸味。那你白芍，老师我说白芍如果配合这个葶苈子很苦啊，黄芩、黄连很苦啊，就是阴药。好，那人体整个从头到尾就是如何调和阴阳嘛。好，不管我们是得了什么病，就是如何去调和它阴阳，这是我们的这个中医的最极限的极限。所以到了很高的时候，诸位呢很简单的药，2味药、2、3味药就解决了。就好像我讲那个病人的阴虚阳要入阴，好像麻疹或者是那个高热的那个肺炎，我们会用到黄芩跟白芍一下就把这热退掉就是利用它的阴药，而不是利用它的阳药。这里就是温阳利水。好，那苓桂竹甘汤呢，临床上用了很多，因为它能够行胃阳，又能够行这个心阳，心脏的阳。心脏，所以说像我们遇到病人呢有神经衰弱的，我们会用到苓桂竹甘汤，还有呢心脏肥大，心脏呢动悸很严重，心脏跳的速度很快，或者是心脏肥大，这个是还有呢精神病患跑出来跟你说这个我头很昏，你看到病人在那边。走路的时候一直在晃，没有办法站得很稳，都是这个苓桂竹甘汤症。病人呢，还有过去呢，我们治疗耳聋，耳朵聋掉了，但是他的表症呢还是晕眩的很厉害，都是苓桂竹甘汤症。
这是横膈膜里面有水，好产生的阴血。这4味药呢，如果说你茯苓、开桂枝白术各3钱，甘草2钱，好，你用水类6碗煮成3碗，好，是3餐饭前，好各1碗，小便通利出来就好了，好。那后面呢，你看短气有为饮者，好，当从小便去，也是苓桂煮甘汤。那肾气丸也煮，也可以治疗它，好。那金匮呢的肾气丸就是我们的6味地黄丸加上肉桂跟附子啊，肉桂跟附子。那这种身上有一点为饮，好为饮。桂附呢本身就是温阳的药，好阳一热起来，水就排掉了，好，所以你肾气丸也可以。那这里呢，因为肾气丸方子好我们会见到妇人篇杂病的时候，我们会介绍到，所以这里我们暂时不谈肾气丸，好，到介绍到妇科的时候，好，我们再跟诸位详细介绍这个这个桂附8味丸的方义，所以苓桂竹甘汤非常好用，好，那这种昏血呢，像你用的，比如说晕车、晕船也可以用，但是你如果说这个苓桂竹甘汤吃下去以后，病人还是恶心想吐，苓桂竹甘汤跟五苓散也可以治疗晕船呕吐，唯一的差异在哪里？五苓散是病人渴小便不利，所以我们是利水用的。好，比如说这个有一个人呢，好中暑，那本来我们的流汗流得很凶，可是他这个人呢，本来毛孔就很小很细小，那可能一般来说毛孔你们注意看所以会算命不错啊。他这个八字就是农历的12月1月2月的时候，就是冬天的时候出生的。然后出生的冬天不单单是冬天，也不在台湾，出生在黑龙江，有没有？或者是北美，或者是加拿大，很冷的地方，又在冬天生的。这种人生下来天生毛孔就很小。好了，那有一天到了南方来，到佛罗里达来玩，结果他佛罗里达 Sunshine State 太阳很大，一照射它很热，这个水跑到皮肤表面上面，又没有流汗出来，跑到皮肤表面上以后，它里面很热，那个水又回不了头，停在那个皮肤表面上面。好，这个时候小便也不出来，因为那这个水在上面，小便就不利。那中焦肠胃里面没有水，病人很口渴，口渴呢又小便又不利。照理说你口渴，你喝水下去是不是小便就出来？那他口渴他的小便又不利，这个五苓散症。所以如果说病人不适合发表药，比如说你看这个病人，你开了麻黄桂枝下去，天哪，他一滴汗都不出。那你就记得这个家伙，下次你跟他说用小便解。同样的发烧感冒，开五苓散给他，他不是病因为他天生就这样子嘛。你不能跟他说你下次生在南方，对不对？这个他已经生了嘛，已经是毛孔天生比较小，好，这个时候我们会用到五苓散，好，所以五苓散的时候我们要水肿小便不利的，那这个苓桂竹甘汤没有，就是昏眩，昏眩同时胸胁滋满，会感觉到胸肋这边很胀满，所以胸胁滋满就是我刚刚讲，这个是基座上面是平衡的地方，平衡点的地方。